昨天讲到六祖坛经有一个典故没讲到，六祖讲说本来无一物是六祖吧，神秀讲说身如明镜台，身如菩提树，心如明镜台是神秀吧，可是讲本来无一物的留下全身色力，身如明菩提树的你根本找不到，你这个为什么不当公案参一参呢？你下次到南华寺里六祖师，对吧？你心在观，祖师不是说本来无一物吗？那怎么留下全身舍利来？所以有时候行者要在这个上面要去体会祖师的视线是什么。以我们现在的初心去观，那祖师的意思就是什么？你能以此相为六祖吗？不能。六祖不是此相，六祖已灭，它不是此相。你能离此相，离开此相找到六祖吗？也不能嘛。所以你不能捉持任何相以为修行嘛，本来无一物，你不能没有相能够入本来无一物啊，所以身如菩提树，对吧？所以六祖穿戴袈裟，对吧？还不会坏的，还有比过去有人想要去偷六祖的首级砍都砍不掉了，啊，那才叫做金刚。要体会祖师现象啊，本来无一物的现个全身舍利啊，身如菩提树的就找不到了。你身如菩提树，念念之间，我们行者的行要念，要向根本性中的性空本来的担当去投入，所以不必更留行迹。那本来无一物，那是要知道，既然本来无一物，所以他才能够开启大化，接引一切众生嘛。所以同入此会诸来法众，所以为现庄严。对，这是宗门公案的。有的时候你去六祖南华寺重新理理看，对吧？然后再理一次六祖，回来心中的体会就会不一样，对吧？所以将来你是会在一切相中，你不舍一切相，但是你也不会着于一切相，不会着于一切相，这才是宗门之中念念告诉现代行者的下手处，对吧？所以你可以借一切相修行，但是在这修行之中，你念念之间要看到什么？就是看到你根本无助的觉体嘛。因为哪一个相不是觉体中现的？你目的是要证到如是觉嘛。当你证到如是觉时，这一切相中的威德，它就是回入如是觉，也叫涅槃嘛，也叫入涅槃嘛。所以如来就有这如是八法入涅槃嘛，对吧？那这是如来啊，那我这个不是细论，我只是想突然想到，所以要跟大家稍微啊，彼此互相刺激一下，是吧？我们虽然已经背离如来，但是性中的如来的作用还在啊，但是我们已经背甚而出啊，那这个八相还在，但是解释不同，这属细论了，那只是这方便大家彼此刺激一下。我们也下身呢、啊，是随业感下身。你哪个不是业感下身？你以为你在哪里？你都是随业感下身的。你，我不要想说你过去下身，我想说你这一念，对吧？不要不说你从出生时开始看，我就告诉你当前，我就告诉你当前这一念，你看这八相，你那没念念出下身的时候，是不是随业感？你只是仔细思维，都是随种种气氛嘛。那种气氛是什么？可能就是过去我执着，我就是这个个性，我就是这样，这就是业感。你哪是这样？你哪是这个个性？个性都不定的，孟母三迁，孟子都找不到他的个性啊！你有个性吗？你换个环境看看，你就知道你的个性就不存在了。所以个性都是假的，你会发现你就是从这些业感之中下生的嘛，然后就拖在种种的烦恼气氛、那个业缘的气氛里面嘛，你难以舍离，那个气氛就像那个胎藏一样把你包住了，然后就在这里，每个念都开始出来了，烦恼就开始出生了，骂人的骂人，瞪人的瞪人就出生了。对吧？这后面的出家，那当然就不是像佛讲的，他是出离家庭嘛。你每一个年中出来都是家，叫出家。你每个年都出现的都是家法，出家在这里说。
出家降魔，佛是降魔，你是降服于魔，对吧？你是没魔，你是投降于魔，降于魔，对吧？投降魔了，对吧？然后你在这边以为就是这样成道，我就是这样，我个性就这样，怎么样？不服吗？对吧？要成道，然后你就在这边流转，对吧？人家是转法轮，我们是流转，然后将来恶贯满盈，你就到地狱入涅槃。你小心，念头不都是这样来的，所以你都是这样，念念之间是这样的。我虽然说这是戏论，也是告诉你念念不可住啊，你没发现业感就是这样子，你还在抓着那个业感，还在说我就是这样，我如何如何，你要观想他的出生下生在哪里下来的，你要是能够明白这样子，不断的回光自己，造觉自己的起心动念，你不用别人教你，也不必干什么，你就能断恶了，心中自然的就能够起成惭愧，是吧？起成惭愧的愧字写的多好，心里面有鬼，是吧？还是要借重这个鬼为你坏啊，对吧？才照见心鬼啊，啊，这就是真正懂得那个八相，所以你才能知道那个如来，如来就是那个八相，所以你法法之中都可以看到那个如来。但是这个如来落在哪个相中呢？它都不是嘛，所以那叫大觉应是。随现在末法众生，最末梢的众生，随他随起一念，都有如来的德相流演了、啊、流出啊。当然不是刚刚那种戏论的，我说你仔细思维都是这样子，一脉流出啊。所以始知一切如来，十方如来从来不舍一个一个众生的、啊。这是信中讲的称量如来，所以说于如来本起清净清净。所以你能够在这个如来本起清净上面这样的思维，你当然就能够体会文殊要问的一切诸佛最初的因地发心嘛。因为你现在起身的关照都是在这边思维你的根本因地嘛，所以这个叫做说于如来本起清净因地发心。所以因地发心，因地二字就是说说它的本，然后知道它的应对善持，就是因地。法行就是成一切德，为一切施化，叫做法行，叫做因地法行。就在这个上面，你能够看到它的本末善持，你能够在这边住持的。所以念念之中都是如此啊。就像刚刚讲的那个戏论的那种八相，你也能够体会到，你要是背它而说时，都是这个世间的妄想。但仔细思维，这个背他而说这世间妄想，其实哪一个不是决心，就是如是八相实现，都是这样八相实现的。不能到八相实现，你根本就现在你连感觉都没有了，对吧？那你说我都活在感觉中，我没有入涅槃呢？谁说没入涅槃？你仔细思维，你的感觉随处随他起处随处灭。假如不是随他起处随就灭的话，你就断灭了，你就是木头了，突然个念头洗，你就卡在里面洗。念念灭，念念生，你才觉得生命盎然嘛。所以念念起处就是念念灭啊。你现在用都是如此啊。现在这一念中就已经不是上一念了，所以孔子才跟颜回讲：“回也，交臂非矣；见回也，见心，就看到这个心变化。交臂就不是啊，你看到就不是我了，过去的我了。”这两个臂两肩擦身而过，我就已经不是刚刚刹罗的我了。所以圣人心中的维系啊，那关照的维系啊，你仔细思维，你也是啊，天天在入涅槃，天天在入灭啊，你哪一个念头不是这样子？随他起处，随他灭。所以可怕，不也讲到可怕是什么？是众生无明的相续嘛，你一直不断在那边相续嘛。但是相续是从哪里来？相续就是觉体中来啊。觉，你忘记这个觉识就是相续相，你知道是觉识，觉当然能够应一切觉。但你背离觉识，觉片却被你打成了相续的业感，所以那才叫做虚妄，那才叫做虚妄。所以你能够明白这个如来的本起清净，它就是它最初起处的那个八相，本起清净，就是那八相，它就是世间成就的一切作用。因地法行，这些作用中都清清楚楚。即说菩萨于大圣中发清净心，就是跟一切菩萨，菩萨就是大觉有情。你知道这些本起清净了，
你当然能够用一切心中的智慧应对一切嘛，这个叫菩萨。所以即说菩萨不是跟哪个菩萨说的，是即说你心中那个性德，那个菩萨德。你不知道道理时，你暧昧就是凡夫。你最初只知道道，最初只知道一些道理，而念念之间想要回家找到这一念道理时，那叫声闻。将来你要是圆证这些道理，真正知道一切如来本起因地，本起的这个清净的因地，那就是智慧随时流露处啊！你连再烦你都清楚啊！你连入圣入最初的声闻，什么缘故叫做入声闻道，你都清楚啊！所以你才能够在方便每一个念头中、每一个众生相中，都能够接引他出家修道，然后证如是智。不是每个念众生而言，你每个念头都可以自己这样接引了。那你每个念头都能够自己这样接引时，这一念智慧是谁？就是菩萨智啊！你已经入了菩萨智了，这心中明白处就是菩萨智了。或许大家讲说，那法师讲的太玄，不玄了。其实用到世间都是这样用啊。所以虽然菩萨智慧众生早已暧昧，可是，在世间法中啊，你仔细思维，它常在众生心海中啊。为什么？一个人向善时，一个人本来是恶人，想要向善时，那个心念之中向善的，昨天讲那是心王。其实那一念心王就是什么？他开始可以把一切行为，他可以左右一切行为了，他可以摄受一切行为。于是乎，这一念向善的种子在他心底深处，所以他在每一个念头起处，他就告诉他这个念，会他会告诉自己这个念头是错，这个念头应该如何导正，对吧？那叫出家嘛。然后他就看到这个念头在修行上面，他会为自己每一个念头的修行过程告诉他，你还堕在哪里？你应该在增进些什么？你应该在念头上还要清净些什么？你应该在增上是什么？这是声闻吗？那这些念头里面，一般凡夫怎么知道的？你知道吗？因为众生心底，菩萨智慧从来不失误。只是你在正念心中你看不到，因为那个是影像，那是隐没相，那是身在你心中，生命在心的，所以叫影啊。那你看到都是现前行为啊。但你要是不看正念善心，你只是看到行为，所以有很多人向善，不知道执迷于心，他却看到行为，久而久之就被世间恶法又牵流了。他在这个修行的过程之中，他觉得负担很重啊！我为什么要这样子不断的、一直不断的逼迫自己，这样的刻苦自己呢？干什么？他就会起成妄想了。在行为的过程之中，他就流转了。他为什么会流转？是因为没看到如是心吗？那真正能向善的人，为什么在一切行为之中，他都能够为自己护持，都能够为自己呵斥？是因为这一念菩萨心中已然明白，用到世间也是一样的。在世间，我们叫做向善的心已然决定的，那念心吗？所以那才是真正即说菩萨。要在你自己要在心中要念念之间要如是即说菩萨，你念念之间要把自己菩萨的性德能够看得到。所以不必不千万不要耗于在行持，这行持的过程，你只是着于行持的过程，那个叫二圣。不要离开二圣，但你要看到你心中是为什么如是行持的，那么心中的愿力，那叫菩萨道。